综合路透社今日俄罗斯电视台6月20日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的新闻发言人德米特里·佩斯科夫这一称，立陶宛禁止俄罗斯利用其领土向加里宁格勒运输部分货物的决定史无前例，这违反了一切。报道称，立陶宛当局早前宣布禁止部分俄罗斯货物在其境内过境，而连接俄罗斯本土和飞地加里宁格勒的唯一铁路线线路的部分路段正好位于立陶宛境内。报道称，被禁止过境的货物包括煤炭、金属、建筑材料等物资。佩斯科夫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这个决定史无前例，这违反了一切。俄罗斯认为立陶宛的决定是非法的，情况非常严重，我们需要进行深入的分析才能做出回应。俄罗斯加里宁格勒州州长则估计，立陶宛最新出台的禁令可能会影响到超过一半的通过铁路运输抵达加里宁格勒的货物。对于立陶宛的决定，俄罗斯国家杜马议员安德烈·克里莫夫在社交媒体上批评称，立陶宛违反了俄罗斯和北约在20年前签署的一项条约，这实际上是对俄罗斯的直接侵略。他补充称，在这种情况下，俄方可以自由地用我们选择的任何方式解决问题。对于俄方的批评，立陶宛外交部长加布里埃乌斯·兰茨伯格在20日表示，立陶宛的决定是在与欧盟委员会磋商后做出的，并在后者的指导下实施。